大家好，我是洛阳御凡达轴承的小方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来介绍一款我们自家生产的 RB9016 这款交叉滚子轴承。它的内部构造是内圈整体，外圈分体，里面的滚针是呈90度1:1交叉排列的。它一般用于工业机器人和数控转台的旋转部位。谢谢大家。